啊，可能太快啊，这个说法太快，就是野心会使你不择手段，对不对？这个不择手段而带进的那个作为不讨神喜悦，对不对？比方说这个为什么亚拿尼亚他们又要卖田产，但是呢又这个不愿意把所有的价银摆出来，就是因为他们事实上这个也很羡慕能够有份于凡物公用的美名，对不对嘛？但是另一面又割舍不下这个手中的财物，所以他们就要在那里不择手段来这个达到这件事，是这件事构成了欺骗神。好，那剩下时间不多，我就从整个这一段故事来说一点我们该学的功课。那我本来在想说，今天是最后一次这个学习结束，谈这么不愉快的事，不是很奇怪吗？对不对？等一下大家就要中午好好吃一个节夜的餐，对不对？这个也是很奇妙。今天怎么这个读来读去，今天就读到这个第5章啊？后来我觉得感谢主，很有应该很有主的美意，看起来是一件积极的事，消极的事，但是消极的事带我们学习更多。假如今天我们结束在五旬节雷轰闪电，我看我们学的可能不会多那也在主的许可底下，5旬节过了不久之后，立刻教会就出了这样一件这么严重消极的事。这个反而这件事的发生，就让主有机会让教会学很多的功课，而使教会往前那第一个就是说，整个这件事我们要来先了解一下凡物公用，在这里所说的凡物公用，或者说使徒行传所实行的凡物公用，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这个很容易领会，这个他们把一切都卖了，对不对？一切都卖了。你再去领会一下，这个什么叫做把所有的一切都卖？卖了什么？对不对？房子、田产，连你的牙刷这个漱口杯洗脸毛巾，老实跟你讲，那个要卖人还没有人要，对不对呢？好，你真把那个卖了，以后要不要洗脸呢？从此再也不洗脸，洗脸爱世界，爱自己，洗什么脸？基督徒不要洗脸，不要爱自己，还要不要刷牙？刷什么牙？这一次爱自己，不要爱。从此以后我们就做原始生活。你们不要光笑了。我问你，所以这里你第一个先要认识，他们把一切都变卖，然后过凡物公用的生活，对不对？那个变卖的范围到底到哪里？对不对？那所以这边他是讲说房子、田产，因为这些东西变卖是有意义，它是值钱的东西。至于你的牙刷留着自己用吧，卖出去也不卫生嘛，对不对？还有你卖掉之后以后还要不要刷牙呢？还要刷，结果又要买，对不对？卖出去的都是贱卖。你买了一个 iPhone，今天5万，明天卖出去就只剩2万，买进来的都是高价，所以你看没有意义嘛？怎么都没有意义。所以第一个你要领会，所谓的把一切都卖了，那是有意义的卖，不是没有意义的卖，对不对？我现在凡物公用，所以我等下出去把鞋子也脱下来拿去卖，对不起有点味道，人家还不想买，对不对呢？所以它不是那个意思。第二呢，我们领会所谓凡物公用就是全变成人民公社，全部住在一起了，这些都我相信不是这边说的。那因为呢，整个这一段让我们领会这个凡物公用它有一节声音，以前这个我一直不是太注意，这次我有点注意，我就你看他们一面来讲把一切变卖，凡物公用，但另一面那里讲说他们是挨家挨户的剥饼，换句话就是说他自己住的房子还在。大家要读圣经嘛，就不要死鸭子嘴硬嘛，阿门吧呢？挨家挨户剥饼。对，挨家挨户剥饼就是 from house to house， 那个 house 是谁的 house 这个房子谁的房子就是你的家嘛，对不对？那你说他房子不是卖了吗？这里所说的凡有田产房子的都卖了，所以你要领会这边的有，它当然这是我的揣测原则上不是只是说你把你的房子卖了，我问你把你的房子卖，你住哪里去呢？我住到别人家去，那你占别人便宜，对不对？那是不对的。
所以呢，这里的所谓的有，就是指的说他有这样，比方说像我们现在有的人，我所谓有房子，就是说我有一个房产，我并没有要住在那边，因为这个房子我租给别人，或者我怎样怎样，总是指的那个东西，就是它是值钱的。但是呢，我自己居家自己基本上生活所需要的这个住处，哇，当然还是在，不然我请问你怎么解释挨家挨户？对不对呢？哎，阿门不阿门？所以这里的凡物，这个把一切变卖，你要有一种的正确的领会不是什么都卖，对不对？那第二呢，这个还有一个呢，这里的这个他们的生活呢，仍然是住在自己所住的地方，清不清楚？他们仍然住在自己所住的地方，就使神命定的那个家庭的结构不被摧毁。清不清楚？这个撒旦今天是一直要摧毁神所命定人类社会很重要的一个基本单元，就是家庭。所以今天离婚，对不对？人离婚。第二呢，人在那里这个不结婚。那再来呢，就推到另一个极端，就是乱婚。现在连同性恋都可以结婚。他完完全全就把这个家庭那个结构破坏殆尽。所以你要知道，这个主在那里如果是圣灵做的一件事，他绝不会跟神圣工作的原则是相悖的。哎，对不对啊？好，所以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刚刚我已经说了，这个凡物公用的实况根据2章46节，2章46节那里说，他们挨家挨户的剥饼，对不对？你就知道，第一个，他不是卖尽所有的东西，不是，乃是卖值得卖的，对不对？好，那这个刚刚我已经说了，就不再多说。那第二个呢，这个不是集中来生活，不是集中生活，对不对？他们虽然每日在店里，但是也挨家挨户。换句话说，白天来店，他们太妨碍教会生活了。就像李弟兄在烟台，他们有100天的大复兴，100天大复兴，天天来会所，足足聚了100天。但是问题在这里，晚上还是回家嘛？对不对？你从来没有听烟台大复兴，他们就住在会所。李弟兄从来没这样讲过。怎么大家都不敢回答？从来没有李弟兄没有这样发表过，对不对？好，所以他们还是有一个正常的家庭生活对吧？所以第二，不是集中的来生活这个，以至于把这个家庭的结构就破坏了。第三，他绝对不是强求人人实行，对不对呢？所以刚刚弟兄们也点到说，这个彼得就对亚拿尼亚说，这个房子田产你留着，这是你的自由嘛。实行凡物公用是一个圣灵在这里的工作，你完全不需要因为这样，所以逼自己去做，逼自己去做，就造成不择手段，而带进欺骗圣灵，以至于带进死亡。但是说，既然这样，亚拿尼亚为什么又够不上，又这样做呢？这等一下我会提就是弟兄姊妹，圣灵的工作是圣灵的工作，跟人的催迫它是不一样。我们不要在那里用人的催迫，使够不上的人，迫使他去做一些虚假的事，那是很得罪主。清不清楚？好，所以第三，他不是强求人人实行，因为彼得对亚拿尼亚说，田产还留着就是你的嘛，没有人逼你卖。那卖了呢，嫁银也是你做主对不对？你爱再去买田产，爱再去买房子，再去投资股票，都做主。错就是错在他把田产房子卖了以后，他希望也有份于凡物公用的美名，可是他又割舍不下他所拥有的，所以他做了一个假。做了什么假呢？就是把所有的卖的东西这些价银留了一部分，然后呢，剩下的部分摆在使徒的脚前，这就是得罪主。要不然你不要摆使徒脚前，你继续过你的生活，你卖掉茅屋，买一个华夏都没有问题阿门不阿门？你卖掉藤椅，买一个真皮沙发都没有问题嘛。买卖是你的自由嘛，对不对？听懂没有？这里彼得这句话是很重要，对不对？圣徒本来就有自己财务自己做主的自由嘛，我们又不是共产党，对不对呢？好，所以你要知道，共产党就是根据这个凡物公用读出来，所以弄得一塌糊涂。这个我今天没有时间在这里说话。好，所以呢，你自己可以做主，但是他们的问题就是，他们希望也有这个美名，
但弟兄姊妹，为什么他们凡物公用这个日子明明不好过，他们还希望有这美名？就是因为那时候整个圣灵有一个工作，而且好多的人都一同在那个有份的人，所以这就是李弟兄为什么讲野心嘛，对不对？这个人呢，他也希望，哎呀，对不对？因为那时候可能大家会，你也凡物公用，而且教会中满了这种见证，哎呀，我又卖了什么我又献上什么或者有人见证，哎呀，我们凡物公用怎么享受喜乐？然后回头一看，亚拿尼亚都一下丢脸了，大家都在这里做，你有怎么不做呢？对不对？其实我相信教会属灵的时候，不会有人去这样说，你怎么还不反攻？卖了没？到了教会一来聚会，人都不敢来聚会，一来聚会就卖了，一来聚会你还留着，这就不属灵了。阿门不阿门？对不对啊？好，这种这个一不小心就迫使人不择手段，做虚假的事好，我的时间已经到了那我这个，现在真是不好意思看一下。好，那这样大家就领会吧，就是说我们只能在教会生活中尊重，并且顺着圣灵的工作，绝对要小心，不要不知不觉的在那里人在那里做虚假的事情。